日前，中国湖北武穴市1200多位乡亲按手印要求无罪释放被非法关押在看守所的法轮功学员李华峰，消息震惊中南海。对于有越来越多的民众勇于集体抢救法轮功学员，今天中国网友和人权律师都表示声援，呼吁外界持续关注。一个个鲜红手印及签名，近9000位跨省份大陆民众正义声援，都是要营救天津法轮功学员华莲友。半年内发起四波抢救联署，历经600天绝食，终于在过年前遭释放。同样有1228位大陆民众按手印抢救湖北法轮功学员李华峰，震动当地公安厅。从这个良心、从这个正义的角度看，法轮功取得了决定性的胜利啊，才是真正的胜利。哎呀，法轮功我真佩服，一个是要维护人权嘛，对不对？人家没有什么，人家是信仰，你凭什么弄给人家来？那肯定支持的嘛。他要我按手印呢，我也按了。这个共产党太邪恶了，他们简直是无法无天的。湖北公安升级迫害，绑走李华峰父亲，甚至封锁消息，要求村干部到每一户人家强制村民承诺，贴诬陷法轮功的告示。但凭着就这样的好人，我们牵的良知与善念，越来越多人摆脱恐惧，为法轮功伸冤。单单河北省去年就有近3000人助信停超，5000人声援李珊珊，224人救李志勤，1000人营救郑祥兴。人权律师认为这股力量不容小觑。从外面要声援法轮功，有时候必须靠有影响力的人，但从里面需要靠很多很多人，很多凡夫俗子一点一滴累积起来的，敢冒着那么大的危险采取行动来支持和救援法轮功，我相信这是件大事。河北沧州300手印当年震动中南海，河北郑祥兴是第3起万人居民声援法轮功。人权律师表示，这是一个趋势，中国人民能自觉公开支持法轮功，没有任何力量挡得住这股民心思变的星火燎原势头。新唐人台电视胡宗汉、熊斌、张志轩采访报道。